医院，他们两个怎么了？你还管我的死活吗你？阿东，你干嘛？你起来，你干嘛？不是我不，别打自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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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知不知道你们两个才是我最好的药啊？阿南老师，小米老师，不是说找到森林和洋洋了吗？对啊，我就带你来找他们。医院，他们两个怎么了？没事儿，你放心，这几天你不是休息不好吗？那你去住个院，输个液。我没事，现在要紧的是把他们两个找到。我告诉你，既然我们找不到他们，就让他们来找我们，行不行？然后我昨天晚上给他们打个电话，说妈妈这边病倒了啊，其实呢你也没什么病，就去输个营养液，没什么事的。然后他们一会儿自己会来找我们，知道吧？我相信他们已经在来的路上了，快走。这样子能行吗？能行，你相信我。我告诉你，就是他们现在其实还是关心你的。如果说他们不关心的话，可能一定不会再来了，他就不会来。你看我们现在找他们好麻烦，是不是？阿姨。3号我直接去就行了。我和小米下去买点东西，然后一会儿接森林和洋洋，那你先自己去输液好吧？把身份证行了，好，那我们就这样，一会儿见，一会儿过来找你。阿姨起来了。阿东老师，夏明老师。嗨，张阿姨。我刚上了补觉吗？哎呀，没事，我看你睡得挺香的，我看你这么多天应该没怎么休息好吧？应该。是。啊，正好，多休息一下。我就是看好几个小时了。哎呀，你放心，那个昨天我跟森林和洋洋说你病倒了，他们应该会回来的。我跟你说，你想想说他们不关心你，但是我觉得从前两天他们的表现来看，他们应该还是关心你的。妈，森林，妈你怎么了？你跑到哪里去了？前面去把门搞关上，有点吵到人家。妈你怎么了？你跑到哪里去了？你跑到哪里去了？啊！我怎么了？你还管我的死活吗你？对不起妈妈，我不应该乱跑的。你是不是？他昨天晚上又森林，我跟你说，你是不是又跟你那个狐朋狗友在一起去了？你昨晚是不是又喝酒去了？是不是？一身酒气。说不定是不是啊？昨天下午还去找你，还在劝你。我告诉你，森林，你妈妈在跟你爸爸扯事情，公司一堆事情，洋洋现在找不到，4个人他都会气得这个生病了的。幸好昨天晚上我们去找你妈妈去的比较及时，如果没有去，你妈妈会怎么样？你想过后果没有？妈妈，你到底怎么了？医生怎么说嘛？森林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无所谓了，我都觉得已经很绝望了。你不要这样说。你就去嘛，你反正你现在看到我了，我也好好的。阿东，医生怎么说呀？我跟你说，医生说妈妈每年都要来复查一次，每个月都要过来输一次液。怎么会这样吗？为什么不会这样啊？妈妈多辛苦，你不知道吗？这么多事情你扛过哪一件？你帮妈妈撑起哪一件？你作为现在家里唯一的男子汉，你做了什么事情？是我不好，我以后不会这样的。以后不会这样，那你打算怎么样呢？啊？能不能回来公司上班？能不能？在回来之前，我有个小的请求，希望你们能答应我。请求？什么请求？你说，只要我可以的，我会。你先说。哎，阿东，你干嘛？你起来，你干嘛？你让我把话说完。你说会什么鬼？你怎么了？你说。我妈妈现在这个样子都是我爸。别打自己。你还是带我回家庭吧，我在这里，我觉得我控制不好自己。他们一叫我就会去跟他们赌博、喝酒。我觉得我跟你们在一起，才能学得更好，才能更好的帮助妈妈。甚至你这样啊，我觉得妈妈和我都很欣慰的，真的。但是说实话，这个事情还得你妈妈同意才行，行不行？我觉得这样一会儿你自己跟妈妈去商量好不好？你先起来行不行？继续回山里了。对，我还是要跟阿东回家里去。妈妈，洋洋，洋洋，你跑到哪里去了？那跑到哪里去了？我就不好，我就出去玩了，就杀了我心嘛。起来，你出去玩？一会儿再说。怎么了？我都跟你说了，我说你回来你要去哪，我陪你一起去。
你不能让我找不到你呀！只是想自己待一会儿。跑哪儿去了？我不能让你看着我妈妈，你怎么连妈妈都看不出来晕倒了，你都不知道？小声点，小声点，我跟你说，不要吵这个医院哈。洋洋，我跟你说，昨天晚上我们去找你妈妈商量你们的事情的时候，你妈妈自己一个人晕倒了在家。如果我们没去会怎么样？结果后果会怎么样？你们想过没？医生检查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我好担心你啊？那天那样子冲着出去，啊，我生怕你在外面有个啥呀？啊，你们都好都好，不用管我死活，都好吗？要去找最好的医生，我们用最好的药，最好的我们有钱，我们不差钱。你知不知道你们两个才是我最好的药啊？啊，你知不知道啊？知道了吗？对不起，妈妈。对不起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妈的，吵什么吵？别他妈吵了，人家不用休息的吗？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是医院，这是医院，你们俩小声一点，小声点，行不行？妈妈都还没吃饭呢。去了，有没有受委屈啊？这样，洋洋，洋洋，妈妈现在都还没吃饭呢，你们出去给妈妈买点饭吃，行不行？因为妈妈那个说一直不想吃，我觉得你们俩买的，妈妈一定会吃的。我们这就去买。因为妈妈生病了，现在东西都没吃，还是补充点营养嘛。妈妈，你等着我们这就去给你买。你再说说。好，你买清淡一点的。想一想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我想一想，你先跟你先去。啊，买清淡一点的，行不行？好，注意安全，妹妹把哥哥带着。你看他们俩不就回来了吗？还是关心你的，要对自己有信心，张阿姨。我跟你说。哦，这个。哦，不用，这个不。你收着。不用，今天早上就跟你说过了，我们的还是不收钱的，这个你知道的。你是不是嫌少了？没有。我那个，等一下我出去以后，我给你下午转200万。啊，不用，你问小敏，我们从来每一个孩子都不收钱的，行不行？我们不收钱。我们对也不用张阿姨也是有感情的。你看我们这2天一直没走，一直在劝森林，在帮你想办法。他们现在回来了，这不是好了吗？对不对？那我们后面也该走了，我们也后面还带新孩子去，所以那个真的不用，阿姨真的不用。那这样，今天晚上我主动大家一起吃个饭，好不好？你们都当了你这么长时间了，你们这么长时间把他们2个也照顾得忙，我们就一起吃个饭。可以，我觉得和森林一起吃个饭吧，和妈妈一起团圆一下，让他们。可以的，吃饭可以。吃个饭可以，好吧？我觉得没问题。行，那今晚上等森林回来过后，晚上我们一起吃个饭，团圆一下。好，那我来订包间。